通请到早，欢迎收看今仔日1月31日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先一开始来关心这期总统大选，是由捌做过北约军事委员会主席的退伍将军帕维尔选赢。伊的外交态度较强硬，是主张爱对中国甲俄罗斯强硬。若咱总统蔡英文伫早暗毛甲通电话，双方是讲要15分钟。帕维尔强调，咱台湾是会当相信的同伴，嘛支持咱台湾，认为台湾无应该受到威权的威胁。总统蔡英文甲捷克总统当选人帕维尔伫台湾的时间30暗6点通电话要到15分钟。台湾是帕维尔第一批通电话对象，伊讲台湾是会当信赖伙伴，支持台湾无受威权主义的胁迫，希望有机会甲蔡总统见面。61岁退役的将军帕维尔当选捷克总统，因边爱国家斯洛伐克的总统卡普托华也伫咧现场甲伊恭喜。Vidím, že v této volbě vyhrály hodnoty. Vyhrály hodnoty jako pravda, důstojnost, respekt a pokora. 微博讲，因两个人拢是代表反民粹价值。这边捷克总统大选投票率达到创纪录的70.2%，帕维尔以58.3%的得票率击败现任总统齐曼支持的对手，也就是后亚人前总理巴比斯。Myslím, že všema zazněla naděje a všem se ulevilo, všichni slavili. A novému panu prezidentovi moc držíme pěstí a moc se nám líbí. 帕维尔捌做过北约军事委员会主席，加捷克陆军参谋总长，军人的资历几多遍得到勋章。伊的立场是亲欧盟北约，主张对中国加俄罗斯强硬，支持继续军援乌克兰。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一日推特恭喜伊当选。台湾捷克关系最近正好，2020年捷克参议院议长韦德奇无顾中国反对来台访问。因为台湾跟捷克无正式的关系，路透社报道讲，蔡总统甲帕维尔通电话正特别，是外交突破。虽然捷克总统是象征性的职务，也无犹有总理甲央行总裁任命权，也有外交政策的发言权。帕维尔当选了讲，对台海两岸采取一中两制，也就是承认一个中国，也过甲台湾有特殊的关系。中国外交部是希望捷克会当遵守一中的原则。记者综合报道。嘛是国际上上新的消息，这是巴基斯坦西北部的城市一座甲警察总部同一区的清真寺，伫昨昏受到自杀炸弹攻击，造成61个人死亡，157个人受伤，死伤是真惨重。若真侪受伤的拢是警察。巴基斯坦的塔利班一个指挥官有对外承认犯案，也毋过这个组织的发言人虽发出声明驳回，讲毋是因做的，因为因讲因未去攻击宗教场所。怪兽一直恶，搜救人员大家最近将大石头杀毁。发生爆炸清真寺是一个西北部城市白下瓦，甲警察总部也有一个反恐部门伫咧同一个区域。当局怎么伫咧调查炸弹客是安怎入去这个安全戒备正关的区域？मुंगा तकरीबन नमाज तैयारी कोलो जुमात तरा रवानु पस पोड़ियानु की उचिदे की मस्जिद के दान ब्लास्ट शो आगे के सोना पूरे दगु मुंगा इमदादी कारवाई के सोना पूरे जख्मियानु 清真寺迄当阵内面有300-400位信众，一个自杀炸弹客徛伫咧规人人内面，引爆身躯顶的炸弹，规个厝顶放来，真侪死伤者拢是警察。Makinisa demolshivida, yani building collectivity。巴基斯坦塔利班 TTP 有一个指挥官莫曼德伫咧推特大文讲是因犯案，验过几点钟了 ，TTP 的发言人胡拉萨尼讲。因组织一向是未甲清真寺、神学院甲宗教场所当作攻击目标，也讲参加这种行动的人可能会被听犯。不过相关声明并无讲为什么一个指挥官会家己宣称犯案。巴基斯坦总理夏利夫去看受伤的民众，慰问家属，讲一定会对凶手采取严厉行动。巴基斯坦大部分拢是逊尼派穆斯林。去年11月 ，TTP 甲政府军达成停火协议，不过攻击事件也是有增加无减少。双方几多年来的冲突一直拢无法度解决。TTP 伫咧2007年出现，伫咧2014年一遍军事行动，互军方强烈镇压。了 TTP 就讲，即个来针对国家安全部队发动攻击。公司新闻黄文玲报道。在镜头转来，咱讲来关心屏东琉球的白沙尾渔港，伫早暗时发生火烧船，一只入港的渔船毋知什么原因导火，加在火真紧就拍花，无人伤亡，也毋过规只船烧了，损失有上百万。
暗暝中的海面顶火烧甲光影镜，一只本来停伫咧白沙尾渔港的渔船，毋知什么原因导火，规台烧起来。民众惊讲会烧到边仔的船，赶紧用锁啊甲其他的船诱开。那旁边的大烧船差点被波及到。那现在消防队跟海巡都在待命因为起火都有油，就要弄泡沫式灭火，那油不要溢出来。初步了解，这只叫做国泰的近海作业船，普通时拢伫咧小琉球的近海掠龟头岛。30暗7点多入港停靠了，船长就返去厝休困。无想到讲，尾下就人发现船导火烧起来，消防甲海巡人员随赶到现场救援，好在使无人员的伤亡。屏东县小琉球傍晚7点23分，有一艘渔船稍早发生火警警消到现场抢救，目前没有人伤亡。为了要避免火锅团火，消防人员是喷化学泡拍火，好在在半点钟内就把火控制掉。不过开工第一天，探测的机师就互火烧去，损失估计有上百万。因那导火原因也搁来调查。记者综合报道。行政长苏贞昌伫昨昏召开临时议会，苏贞昌嘛带内阁总辞。那今仔日会甲新的议长陈建仁办理交接。新内阁嘛伫昨昏公布完整的名单，女性的比例有9悬。不过，这届新的内阁成员无啥变动无大，这嘛引起在野党的批评。当整个情势走到这里，要有人承担的时候，就是我来担待，各位留下来。伫行政院临时议会向大告别，苏贞昌正做总统民选以来任期上长的国会，强调这个团队通过检验，顺度99,999，国家送团队地位，爱大家继续党会调高温，最后翕毕业相片，特别感谢顾问。院长有想好下一步要去哪吗？有没有打算挑战2024啊？新的内阁团队变动无大，重要的国安铁三角首长拢留任，显示两岸外交延续蔡总统路线。外交部政务处长由中经院 WTO 中心驻青副执行长李顺接任。两位会员晚会，海基会副董事长詹志宏转任副主委，另外一名副主委前台北市议员刘文佳是头一摆入阁。在这个中国事务上面，他已经有非常丰富的经验，所以我们也希望在两岸事务上多培养这个不同世代之间可以来接棒。你可以看出来，总统他是在稳中求稳。我们继续工作谢谢。另外，女性阁员也增加，除了留任的经济部长王美花、劳动部长柯平春，新增加海委会主委关佩玲、财政部长曾翠云、侨委会委员长徐家清、原联会主委刘静文。不过在野党批评新内阁是派系分赃，另外一国民党团这期准国会陈建仁就任了后，敢要查高端备案，不管为副部长留任。就是努力做事情，就是这个样子。那两个球队比赛，没有说上场的球员是由对方指定的。新国会陈建仁31正式上阵，首先要面对发现金挑战。行政院秘书长李明岩表示，院长会伫开议迄天拜会各党团，希望尽速通过特别条例。若讲得到共识，保证电脑系统开发也真有把握，有机会比原先预定的4月份提前发现金。记者综合报道。继续关心，去年中国有禁止进口咱台湾几若项食品，不过中国各大班伫29的时已经宣布要重新开放一寡物件，亲像金门酒厂的酒，也佫有63间咱台湾企业的食品，拢即马会当佫再销去中国啊。不过，这名单内底并无包括咱台湾分酒公司的酒。台酒就表示，因会参考金门酒厂的文件，透过事务署，再佫向中国的海关总署去申请。金门高粱等真侪项台湾食品，互中国禁止进口。国台办29宣布，包含金门酒厂在内63间台湾企业解禁。金酒初估将近2个月来市场卡关，损失应该价差不多新台币5000万。从2020年的12月暂停进口，一直到2023年的1月29，那我们就重新获得在华注册编码的核准。中国大陆我们现在大概1年假设以3亿的营业额来讲，那大概会2个月大概损失大概就5000万左右的一个出口。
不过台州方面有关无好消息，陆委会主委柯泰山除了批评政治操作，也感叹也所当事人来解决。台州是表示会参照禁酒的 SOP 备齐文件，透过小数向中国海关总署申请。我相信，因为有禁酒的模式，那我们应该食药署这边官方这边也应该可以依新酒模式可以来进行。那我们台酒这边就会配合相关的文件。中国解禁禁止型台湾食品署长地方政府乐观其成，不过强调两岸关系应该在平等互惠，才能长久。台湾是一个以出口为导向的国家，所以我们各行各业的水准性，我们都希望能够销往全世界，包含中国大陆。所以任何市场的开通或者打通都是好事。金酒销中恢复正常供会管道，加上金门县长陈福海向中方建议，大丁岛居民3节专用配售酒，希望比即卖市场酒税62%更较优惠税金。金酒除了感谢协助，也希望能够有好的成绩。记者综合报道。在当地的关心天气，今仔日只是全台湾的天气拢是好天小落，不过伫东部甲东南部、恒春半岛会落18雨。咱同齐来看温度。今仔日寒流减弱了后，温度会阁继续回升，不过受辐射冷却效应的影响，今日透早嘛是温度增加，上低温是出现伫新竹的5暝，敢若3度7，一个再创下入冬以来新低纪录。气象局早起有针对18县市发布低温特报。不过日时开始日头出来就会变较温暖。今仔日甲明仔载2天早暗的温差拢真大，上大会当差到10度以上，详情就要细致。另外，明仔载暗阁有一波东北季风会到位，基隆北海岸、宜兰甲大台北山区拢过电天会开始落阵雨。那这波东北季风会影响到拜五。再来，咱来关心疫情。国内昨昏是新增加22000外的本土病例，这病例数是比顶礼拜同期阁增加1倍外。另外，国际上阁有一寡新的变种病毒，亲像一个新的变种病毒 CH.1.1，在卫调的症候恐惊会比英国阁较重。另外，南韩嘛伫昨昏是已经放令室内会使唔免挂喙罨。咱疫情指挥中心嘛表示，咱一礼拜嘛会公布第2阶段放令喙罨的措施。春节连假了后开工的第一天，国内本土疫情阁升悬，30本土有22138例，比顶礼拜同日增加1倍外，境外153例，死亡30例，增加77例本土中重症个案，有1名5岁查某囡仔治疗病了107天，出现免死症状。外界关心这敢是代表国内第4波疫情当日开始？是不是反映它这个确诊个案的这个数字的这个回补？还是另一波的这个起来哈，那这个我们主要的观察就是这样子哈。那如果说它不是第4波，照理说它是不会一直持续上去。针对国内疫情变化，指挥中心也伫顶礼拜完成125例我们看基因定数，发现 BA.2.75 伫本土占比头一摆过半，叫做国内新的主流病毒株。另外，变异株是 H.1.1，因为有免疫逃脱甲中和感染特性，去年在1月28检验出，其中本土4例，境外27例。专家认为是 H.1.1有机会带来更加严重的感染症状，未当疏忽。它除了逃脱的比较厉害，又得到一个 Delta 的一样的突变，所以就有点像是2头犬，就有2个头可以攻击你。那大家目前最关心的是，它是不是真的会比较严重呢？如果它临床真的比较严重，会恢复像以前的印度株一样疾病那么严重的话，那就是一个很大的麻烦。面临变异株一直出来，加上南韩3早宣布解除室内喙罨禁令，台湾敢会伫咧放令室内喙罨令。疫情指挥官王必胜指出，这礼拜会公布相关实施时程甲内容。同时感染新冠跟流感的这种民众还是有的啊。那这些同时感染的时候，它的严重度是增加4倍。它的致死率是增加2倍，所以这个我们还是要特别注意。就算室内喙罨放令措施上路，专家预建议到3月中为止，民众上好也是自主挂喙罨，才会当避免流感甲新冠肺炎疫情侵入。记者综合报道。台股伫昨昏头仔年开盘，开红盘有博一个好彩头，股市甲汇市嘛拢有起。新台票换美金是收伫30.137块，是起2.3角。台股有起560点，不过
那台积电嘛有起，如量嘛起甲紧绷。毋过伫今仔日早起，台股受到美国股市落的影响，开盘一个升到落80多点。迎接今兔年第一个股市及一节证交所加证券周边单位39型新者团办活动，外界关心台股未来走势是不是摆脱去年较弱的态势。升息的这样子的那个有可能有趋缓啊，所以我们对于这样子整个国际情势似乎看起来跟去年相比，我们还是保持着一个比较乐观的一些想法。30个台股表现受美国科技股伫台股存在休市期间大起的影响，台股8日开盘徛起15000，收伫15493点，大起560点，创历史第3悬纪录。外界关心的宽宏台积电，阁是一路带头大起，收盘起40块，同款是电子股的上升。汽车类股自量拢开红盘，股价起停板，金融股玉山金加富邦金也表现袂歹。市场上对于联储会后续的一个升息步伐是有一些比较乐观的预期。因为假设说这样的预期真的成真的话，我想对于整个电子族群乃至于说所有的主要指数来说，都会是一个比较大的激励效果。受台股大起鼓励之下，新台票换美金汇率同款表现正赞，开盘30.3块，最后收伫30.137块，强势升单2.3角，也互今兔年第一个交易日呈现股汇齐起。记者综合报道。大家乡亲同齐关心今仔日报纸重点，咱先来看《中国时报》。美国空军的上将米尼汉警告讲，因为2024年咱台湾要举行总统大选，大好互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有理由会当拍台湾。若2024年美国嘛要选总统，到时美国是要再调过到台湾。若美国上紧会伫2025年和中国相战，这个讲法是伫美国的众议院引起讨论。针对这款讲法，咱国防部是表示尊重每一个国家的专家的言论甲想法。若咱国军不时拢有咧备战。来关心联合报，新的内阁名单，教育部长潘文忠无换。昨昏伫新春团拜当中，又提出3项未来的施政重点，其中幼稚园3岁至5岁一个班，老师甲学生的比例会降到一个老师顾12个学生就好，按算112学年度会开始实施。毋过有私立的幼稚园的业者，即马是表示，即马就已经请无老师啊，即马阁要增加老师，人是真恶找。来关心自由时报。台南有一个姓黄的查甫人，2冬外前，甲饲的金光鹦哥带去户外，无绑锁啊就放互伊飞，结果这鹦哥飞过一个咧运动的民众头壳顶，害这个咧运动说林的医生带一条摔跌倒，全骨折，医休半年拢无再调上班。英国的主人即马互法院判2个月有期徒刑，嘛爱赔对方304万。来关心中华甲婚林最近拢有发现新的 H5N1 亚型的高病原性禽流感。28这一天就有加10万外只烟趸，也有3000外只卵鸡都总灭掉。防疫人员将一袋袋死安顿放进火车，中华县副主席接到鹿港镇这个安顿厂通报有无正常死亡情形，采样送家庭卫生试验所检验，确定感染 H5N1 亚型高病原性禽流感病毒，已被暗时扑杀103115只，各完成上边的消毒。派员前往采样并送院。在1月27号接获行政院农委会家畜卫生试验所确认为 H5N1 亚型禽流感高病原禽流感。那在28号我们就派员进行扑杀清场的工作。中华县有22个安顿养殖场，是差不多102万只。为去年11月底到即马已经4件感染禽流感，无到1个月之内已经扑杀22.8万只。同款 H5N1 禽流感疫情，30也出现伫婚姻县包中乡的一个卵鸡场，也扑杀3415只的卵鸡。冬春之际呢，是禽流感的这个好发季节。那么云林县1月份到今呢，迄今已经有4个这个案例场，那么总扑杀的只数来到49500只左右。云林县政府表示，今年全国已经发生16场禽流感案例，主要病原是 H5N1 加 H5N2。经过学者专家调查发现，染病主要原因是设施无确实以外，因车管制加消毒作业也是一大漏洞。
所以，佫一摆呼吁，应该按落实相关的工作，将维护整体产业的安全。记者综合报道。有一对翁仔某顶一日去宜兰大饭店，伫房间内浸温泉，要爬起来时去开这玻璃门，这玻璃砖熊熊规片砖拢瘪去、破去、佮碎去，害因的骹腿甲手骨真侪所在拢互刮着伤。有挂玻璃后家即马就表示，天气的因素，抑佮使用的方式，拢有可能造成玻璃门规个破去甲瘪去。普通时啊，就爱检查要用的时嘛爱细致。已经玻璃门规片落来，碎玻璃落个柜头骹，行入的房间四个拢是火者，房客真侪所在切伤、骹手被刮伤，场面有点仔惊人。浴室要走出来的那个玻璃门打开，然后就爆裂这样，可是不确定是我是有撞到还是开门太大力出来。陈先生第一次到去宜兰的温泉饭店，暗时甲太太伫房间内底浸温泉，带起来玻璃门一扭开，都熊熊裂开。饭店接到反应，马上协助处理伤势，佮换房间付维本金，也佮保证会全面安检。我们也请厂商，立即请厂商今天会马上过来了解一下，说是哪里的结构上有问题。每一间的客房的浴室的部分，以及有玻璃这个强化玻璃的部分的话，我们会在结构上或者是在边角上的话，会再特别再去看一下有没有其他状况。业者的处理方式，互陈先生事后无要追究，啊，不过玻璃门为什么会裂开，会有厂商来做调查。另外，有做玻璃业者就提醒，玻璃门的使用要特别注意。譬如说，它只允许你只能开到90度，你如果要跟它过到100度、110，那当然在五金的原理状况之下，它就不允许的啊。当然，玻璃是在跟五金的角度，而且承受不了，当然玻璃就会破裂啊。亲像大力开关门角度唔对，这人为的不当操作，拢可能会裂开。按过业者补充，因为一重因素，玻璃自爆也唔是无可能，只是几率较细。玻璃裂开是真歹有料，平常时还是爱较注意的。记者综合报道。啊，那乌籍的警察是少数，大部分拢是好人。美国的乔治亚州的亚特兰大，伫顶礼拜六就发生一件警察救贼仔的事件。这是贼仔去偷看警察车，也毋过驶到一半的时，才熊熊并车出车祸，规只车全掉伫铁基路顶，悬阁险险互火车弄着。尾也是警察把这个贼仔救出来。警方的盘查，后壁边熊熊出现状况。Yo, back up! Get out of the car! Here! 1410, someone just got in my patrol car. 临时停伫路边的警车就安尼互人驶走，去甲警察赶紧同步联缠。这项的场景是发生伫美国乔治亚州亚特兰大市。顶礼拜六，警察拿检违规的车辆的时阵，竟然有大把的贼偷伫太岁头壳顶动土，直接将顺的车驶走。亚特兰大市警局出动直升机陆空追捕，这贼偷一路骗车，车辆失控并且拄卡伫铁路顶悬，这时阵拄好一台火车驶过来。原本被掠人警察看到火车接近，正做救人英雄，就伫列车特别弄着的微秒钟进前，及时将嫌犯为驾驶座救出来，惊险过程互人流凊汗。警方了后确认，这贼偷是29岁查甫人帕克。伊甲一开始因为交通违规，互人查了的司机无关系。为什么要偷警车？议员要去调查。虽然帕克的名是保掉的，啊，不过也是要为偷车行为付出代价。警方已经依照窃盗、盗走、鲁莽驾驶、甲阻碍、损坏盗窃财产等，将伊移送法办。公司新闻持反面报道。去年11月份就已经宣布美国出来选总统的美国前总统川普，顶礼拜伫上早举办初选的所在造势。若是甲以前来比，川普即届是无遐尔风神啊。也毋过面对民众，伊嘛是真敢讲、真敖讲，而且是真臭屁。伊毋若批评美国的内政，还有外交，还有移民的问题。伊嘛讲，伊有才调伫24点钟内，就来解决俄罗斯拍乌克兰的这场战争。美国前总统川普美国竞选总统的造势活动，2月伫新罕布夏州共和党年度大会开始上场。川普伫去年其中选举期间宣布竞选日控制住总统大位，不过伊背书的共和党候选人选情无亲像预测。对于外界批评伊虎头鸟鼠尾的竞选情势，川普无改变伊直接大骂的个性。They said he's not doing rallies, he's not campaigning. Maybe he's lost that step. I'm more angry now, and I'm more committed now than I ever was. Because
川普伫礼拜六先后到新罕布夏州甲南卡罗来纳州，这两个州也是以2016年成功选赢的起点。川普讲2024大选是解救美国的唯一机会，批评拜登政府无处理好外交。阿富汗铁军甲美国移民问题，甲美国逼甲强要第三届世界大战，也提起来做伊做总统，就会当解决俄乌战争。My personality kept us out of war. And I told you before, would have never happened with Russia, would have never gone in, Putin would have never, ever gone in. And even now, I could solve that in 24 hours. It's so horrible what happened. 甲较早真正赢造势场合比起来，川普阁选声势无较早遐大场，无看共和党元老出来相挺。目前共和党内有意竞选2024总统大位人选，毋拿川普，也包括前副总统潘斯、前驻联合国大使海利，也阁有前国务卿庞佩奥。新罕布夏一项初选民调也显示，川普小挺的副州州长德桑提斯超过川普12个百分点。另外一项针对共和党初选的民调，有54%的人认为无川普的美国会更较好，显示党内选情充满变数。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镜头来伊朗伫礼拜暗有发生一桩无人机的攻击事件。防攻击的所在是伊朗咧研究核子的军工厂。虽然这个所在爆炸无造成人员伤亡，也毋过这嘛，互伊朗甲西方的国家的局势，即嘛是更较紧张。有消息即嘛是指出，应该是以色列发动攻击的。不远的所在传来爆炸声，暗时的天顶火星看甲真清楚。拜日暗，伫伊朗中部城市伊斯法罕一个军工厂，互小型的无人机攻击，其中一只互防空系统拦截，2只落地防具陷阱炸掉。官方讲无伤亡，敢若造成小部分的破坏。این اقدام بزدلانه امروز انجام شده دستگاه‌های امنیتی ما با اقتدار در راستای تأمین حداکثری امنیت ملی کشور عمل می‌کنند و چنین اقداماتی نمی‌تونه تأثیری در无表明凶手是啥人，伊朗这个言论煞让人想到伊的敌人以色列，甲伊的盟友美国。以色列军方虽然无愿意评论这摆的攻击事件，过去煞捌表示，若讲外交无法度阻止伊朗发展核武，就会将伊朗当作攻击目标。美国是澄清无参与这场攻击，同时甲美国参伊朗友好的卡达也表示关切。قضايا متعددة محيطة بالاتفاق النووي. من وجهة نظرنا أن الآن هي الفرصة مواتية لحل بما يخص موضوع يخص هذا الاتفاق وليس في الصلب بشكل مباشر ولكن هناك قضايا مختلفة أيضا محيطة به. 这摆防攻击的伊斯法罕是伊朗核子研究重镇，这个地区的核设施去年才传出会当提炼纯度达到60%的浓缩铀，又在2015年签署的核子协议边缘。除了核武问题，最近伊朗政局也无啥稳定。去年9月，国内爆发反政府示威，也佮传出提供远程自杀式无人机协助俄罗斯攻打乌克兰，造成伊朗佮西方国家的紧张情势真歹缓解。公司新闻刘岩编译。今仔日国际上也有甚物大代志，加向请咱同齐来看世界。英国的《金融时报》有报讲，美国政府打算要全面切断美国企业和中国华为做生意。美国发出卖予中国华为的许可证，那这项措施有可能是代表美国要全面禁止华为的会员，避免美国的技术流去中国。来关心德国甲美国拢有送主力战车予乌克兰，那挪威的国防部即马嘛表示，挪威会量早甲主力战车送去予乌克兰。根据路透社报道，俄罗斯即马有爱国企业是对战场的阿兵哥提出赏金，讲啥会当先甲西方的这战车毁掉，就会当摕到500万卢布的赏金，大约是新台币220万。来关心法国甲澳洲的外交甲国防部长今仔日伫巴黎会谈，公布第2份2+2的联合声明，强烈反对中国武力威胁、破坏稳定，嘛强调会支持咱台湾去参加国际活动，嘛会深化甲咱台湾的关系。这份声明有增加支持咱台湾的力头。镜头转来，咱来关心中华快递公司，这是中华邮政的子公司。伫去年7月份的时，员工是不满因的薪水伤低，有去争取加薪水，尾也是有成功的。啊，毋过伫几年前，工会即马发现讲，公司明明就有趁钱，也毋过
嘅今年过年的年尾想金刷求水减3万块至5万块，因全发起罢工的投票，同意罢工的是占83%。所以昨下晡，工会甲公司有进行协商，不过董事长伫现场无答应任何代志，讲伊无法度做主，讲爱交予董事会去决议。中华快递公司员工2020年7月加薪进前，年资57年的人，月期无到3万，比一般行情加真济。经过抗议了后加薪，今年度的绩效奖金煞比去年少3至5万，引起反弹。中华快递企业工会25发起罢工投票，同意比例8:3。年后开工第一天，公司找工会协商，不过双方并较承诺。从中华快递董事长回应，其实我们看不到任何的改变。就算王国材说他支持，但我们依旧没办法得到一个可以明确让大家放心的答案。中华快递的董事长一直以来都无法决定任何事情，都一样要送董事会。工会表示，讨论内容朝好的方向前进，不过董事长有缘无法度互因承诺。工会也会第31董事会召开迄天举行会员大会，强调若董事会决议无达到，绩效奖金发放1.5个月，也是无加过前2年平均，但你调升600-700的底线无排除罢工。通过结果看起是怎么样，我们才会进一步行动。下一步的行动是罢工吗？我想我们会朝这个方向行动。如果说没有不顺利的话了，明天，会那个在董事会把工会诉求提董事会讨论这样。工会强调，交通部长王国材伫去年年前目标太支持公司加发绩效奖金。王国材是这摆留任的个员之一，希望政府爱修信。对此，交通部强调，中华快递公司应该面对员工反映的问题，也解决加薪。中华快递公司董事长新闻刊回应，公司税前盈余虽然济，不过发放方式甲去年无同。过去是税前净利1成，今年按怎发？爱董事会讨论才有结果。公司会继续沟通，也加做王国材留任交通部长了后的第一个课题。记者综合报道。有手机的时代，人拢会当家己拍影片做导演。在地方嘛共款，伫高雄市的警察局的少年队就家己拍新式的影片，要提起少年家，找头路的是唔通哄骗去干部济。啊，那伫嘉义的消防局嘛有找消防人员家己拍影片，是要提醒民众赶人的时一定要特别注意一氧化碳，唔通一氧化碳中毒。所未来开场点出深度的对象就是少年人。这支影片一定要达到年轻人，好直接。爱少年人莫互海外管的薪水甲轻松工作骗去，高雄市警察局少年队家己制作1分半的宣导底片，为了省经费，前期的作业由最高演员拢是由警察家己来。一直卡就是会一直 NG， 然后就一直重来，然后可能一个角度不对，或是一个步骤不对，就要再重拍这样。现在小朋友都人手一机，他们也比较不会花太长的时间看比较制式严肃的那种宣导影片。影片9月初上架了后，因为储备的内容已经互分享过20摆。叫你买去，干嘛一柬埔寨？叫你买去，干嘛一柬埔寨？记得东西啊！在拍摄影片也必须要吸引这个社会大众的注意啦。如果拍了没有人看，等于没有宣导。所以我们同仁是绞尽脑汁，那尽量用年轻人喜欢看的方式以这个深入浅出的方式，那达到我们宣导的效果。少年队讲，第一版的影片也有趣味的内容，将发来吸引少年人。只要一个人看会到会记的，就有机会减少一个人受害。嘉义县消防局也以趣味的底局，取代靠火山团由动人牺牲来演xuất，影片音乐也搭配纳克西风格的歌曲，全片自编自导自演，大概是哪看哪播哪笑。用诙谐你就可以接受这个方式呢，宣导民众记得要留一扇生命之窗啊。内政部消防署统计资料显示，使用冷气热水器一氧化碳中毒案件，有8成是互外泄的热水器安装伫通风无好所在造成的。经由影片内容甲歌词，希望民众建立正确观念，远离灾难。记者综合报道。过年休10天的年假已经结束噶，不过真侪人即马则感觉讲家己腰酸背痛。医生讲有可能是过年前大病扫，甚至是讲过年期间大家拍麻将，也是耍手机屈掉的，拢无换姿势造成的。医生嘛提醒讲，感觉有无爽快，就要赶紧去治疗，才袂留病背。
过年期间，甲亲情好朋友做伙拍麻将娱乐，或者是一个人享受清静，一直耍手机的游戏。不过，若是过6点钟无换姿势慢休困，将有可能会出现春节疼痛症候群。医生指出，年后因为下背或者是肩胛头颔骨痛来看医生的民众增加至少3成。加上可能今年的过年天气又比较冷，所以这些酸痛的症状就更明显。所以下背痛跟肩颈痛的病人在过年之后会特别多。耍手机或者是一直看电视的荧幕，甚至大摒扫、开车坐真久，一直无动的动作，就有可能会造成肌腱发炎或者是筋膜炎。医生提醒，痛就是警讯，应该要停止错误的姿势，简单捂好烧、抓铃，或者是看医生食消炎止痛药啊、肌肉松弛剂，无处理就惊更较恶化。更严重的，例如说，慢性的酸痛久了，甚至会造成脊椎长骨刺、压迫神经，甚至坐骨神经痛啊，甚至需要开刀。医生建议要保持好的姿势，像大摒扫的时阵，唔通一直弯腰；坐真久的时阵，嘛有腰部有通靠。逐30分钟就要起来动动的春秋一下，有充足的休困时间，避免造成过度疲劳，发生酸痛。记者林俊梅、郭俊林台北报道。在关心台北国际书展，让两党伫今仔日要起国。若即届册展的主题国是波兰，会当想要互民众会当去了解波兰的点点滴滴。台北国际书展伫要开始，波兰首席工作人员无用架册放起伫架顶，较认真去的细节。连波兰国宝级奇幻大师林姆书的作者安杰萨普科夫斯基原来到场了解。波兰馆策展人安娜讲，2022完后参展，不过规模较细。这届包括出版人、作家、甲插画家来30多人。波兰文化部也正重视。To know Polish literate art and also national heritage. 为代表性的出版品去熟悉波兰史，波兰国图馆甲丁本古籍出版社展出影响世界文明史的丁本古籍复刻本。这本《中国食物志》是波兰传教士布米格所写，是欧洲上早介绍远东食物的专册之一。精选百年的波兰经典动画绘本甲画作，会当看到波兰文化的内涵甲美感。Also, you can find the reading zone, cooking, and some fantastic literate zone. 波兰跟台湾都是具有自由民主的特色，但在过去发展的历史也遭遇过强权的凌逼，跟台湾曾经遭过3次殖民的经验是有一些类似的。2年无办的台北国际书展重回春节档期，集合32个国家470个出版社、200多个陆续教育的作家、策展人，也加版权交易家来台湾。台北书展基金会讲，6天内会有超过500场活动，是开春以来头一个重要的国际交流活动。记者综合报道。农委会林试所甲生态有组成找树仔的人的团队，因是去大安溪的水头，即马去找到编号5521的台湾杉。这张台湾杉有84公尺高，这是东亚上悬的杉啊！咱赶紧来看。相片中，这丛山长的树，若讲你感觉看起来普普，迄就是因为你靠了无够近，真正徛伫树骹，人只有真细。野草看嘛无一定看会到树顶，为了确定这丛台湾杉到底有偌悬，光脚手脚踏上升去，大喊一声了后，一步一步向顶悬爬去。想袂到，就直要到顶头煞拄到一阵强风。他在那边有点要晕船，他有点不太敢上去，因为枝条那时候已经蛮细了。然后后来风大概有停10分钟，他就赶快攻上去，然后再吹皮尺下来量。就伫一阵惊险中完成任务。这丛生长伫大安溪水头，海拔1650公尺的台湾杉，达到84.1公尺。创下台湾，搁较创下东亚上悬的纪录。林试所甲生态组成的团队成员拢非常欢喜，因为伫真济60公尺高的大树中是真特别，所以改号名台安倚天镜。其实那边的大树很多，所以我们会有这个灵感，就是觉得每棵树好像在华山论剑。那这一棵树状态如何？非常健康啊。位伫雪山西平，也毋过伫水气济、高避风的条件之下，编号5521的台湾杉伫青天顶，
要见证这场霸主，团队要用7天的时间。虽然特别选伫大汉溪水量较少的寒天，生还休还，食真侪苦头。寒流来袭的时阵，渡过冰冷佮强大的溪水，捌无想要活落去。也毋过，青马洲见证台湾No.1，规身躯佮充满热气，一直讲倚天一出，啥人会比的？记者综合报道。头拄看到的是专业的爬树啊，也那即马要来看体验爬树啊。这是伫云林岛6个乌山地区有丰富的自然生态。啊，那乌山水库人文生态保护协会有邀请小天使发展协会在身心障碍者做伙去体验爬树啊。云林岛6个乌山地区有一群囡仔，当咧对教练的指示开始体验爬树啊。唔敢爬的囡仔，就伫下骹海牵手，嘛是算甲真欢喜。会不会怕？我们来这边干嘛？荡秋千。荡秋千啊！荡秋千好不好玩？好玩，很刺激。这个活动大家拢是头一摆体验，因为参加的囡仔拢是身心障碍者。对因来讲，有哪通接触到大自然，也会使训练因的筋吧。学员们呢，就是没有来就是攀过树的经验，那孩子们就是有机会可以来就是多做一些不一样的生活体验。参与这一项攀树的体验的话，其实就是也可以促进他们就是手眼协调部分，然后就是还有肢体大肌肉，就是可以帮助他们一些大小肌肉的运用。把这个活动给一些平常比较少有机会接触大自然的小朋友，好让他们去体验一下这个攀树的感觉。这样爬树啊，这项活动是真趣味，有兴趣的民众拢会使来参加，而且在过程当中也通享受大自然的美丽。记者综合报道。美国科罗拉多州最近有一只乌熊真出名，因为伊会伫翕野生动物的翕相机头前顶角机，看起来就亲像袂输大明星同款，看起来真古锥。边仔面秀出闪闪的下海，正面露出大大粒的目睭。有当时还可以做个通知，镜头前这只乌熊，因为真仔翕相，即马变成美国科罗拉多州通人知的大明星。We put a camera on a dead deer carcass that was hit by a car in November, just curious to see what would come visit. And we're thrilled to see this large black bear. 科州生态学家会伫野生动物处置的所在架设特别相机，观察记录动物的习性。不过多数的动物仔只会经过相机袂吊竿停落来。不过这只乌熊唔但是停落脚步，也对着相机摆 pose， 留了400张珍贵的相片。It came by just for a few nights in the late fall. The bears are preparing for hibernation, and so this bear got lucky and had a nice big meal. And it hung out for a few days, and then we got all those photos. And then it disappeared, and we assume it went into hibernation. 当地居民知影乌熊出事是欢喜佮烦恼。专家指出，乌熊当咧冬眠，未有安全的顾虑，因已经将相关相片公布伫网络上，互全世界乌熊迷拢会当好好欣赏这只乌熊的自翕相片。公司新闻新闻连连样。物件要青，除了放冰厨，嘛会当靠科技。即马就有一项新的科技，会当延长食物有效期限2倍至3倍时间。一粒在长红的苹果已经采收好啊，准备送到成都包装的处理厂，为着让消费者买到上佳青的苹果，种果节人并毋是加速不流，而是使用新的保持新鲜的技术。一包细细包啊，就是农产品保持新鲜科技的新产物。芝加哥的黑索尔科技公司使用乙烯作用的一剂因吸附水果实成产生的乙烯气体，减慢水果的催熟，再配合成都甲温山家庭的湿温度甲环境的控制，因有效延长水果的保鲜的期限。There's a constant balance that needs to occur in the supply chain with how much ethylene is there, how much temperature is there.How much oxygen is there? How much CO2 is there? 农作物的保鲜，除了保障种果节人的收入，更加重要目的是避免食材浪费，并且减少温室气体产生。根据统计，全球每年被稀释的食物占总产量的1/3，而烂期的水果也会产生甲烷，增加温室气体累积量。而延长食物保持新鲜的期限，是减少这环境问题的解决方法之一。加州的 Appear 科技公司对于水果的果子皮甲叶仔这部分，提炼出保持新鲜的成分，研发出无食用食的水的保护膜。
该喷伫水果表面会使减少水分的蒸发，会慢氧气进入表皮，会长保鲜的期限。真侪性有来的人就使用这项产品。另外 ，Arcevapac 研发食物原料制成的打扫剂，会使吸收装的青菜水果的湿气，并且抑制细菌的生长。这相片的覆盆子上管放2礼拜，正面是有放打扫剂，倒边无放，正面的保鲜效果就真明显。They need different things. We can't just all shove them in the same room and say, you'll be great for a year. You have to do things, use technology like Hazel to take care of that fruit. 种果节人甲农产程度业者引进新的保鲜技术，结合数位通信科技，让作物的保存更加进步，互消费者规年拢会使买到真鲜的水果。未来这保鲜科技也陆续提出家用包装，消费者伫咧厝就会使轻松来保持青菜水果的鲜度。国际新闻张淑芬编译。刚才来关心今仔日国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10度，上悬是23度；中部的温度上低是10度，上悬有23度；南部的温度上低是10度，上悬25度。东部的温度上低11度，上悬有22度；外岛8度至18度。感谢乡亲收看，将亲平安顺心，明仔载同时间咱再会。